老袁，哎，家里还有很多边角料，做个卤肉吃啊。哎，这个可以啊，这个我拿手。满满都是肉啊。来2瓢冷水，排骨、牛肉、牛喉、牛腩，全部下锅焯水。牛肠跟猪肠焯过水了。等会儿直接卤，搞点米酒、生姜。这个火要搞大一点。这下雨天的火我烧不起来呀。那好说，我把那个专业烧火的叫过来。老袁，我来了。专业户来了。这火要空啊，烧火还有火，觉得吗？这底下要爬空一下。老廖来啦。他再不来，这个菜今年都不得进口了。你看老廖来了，水一下就开了。专业的人做专业的事。放入冷水中冲洗干净，锅中加入足够多的水，一锅乱炖。放入香料、盐、老抽，要把这锅汤搞得没压黑点。盐多多加水，水多多加盐。一学就会。生抽，搞里头。再搞2勺豆瓣酱，再来点辣椒，湖南特色。这是一点点辣椒吗？一点点。味精，搞点冰糖提鲜。来，我先来尝个味道。盖上锅盖焖1个小时，半个小时了，把猪大肠搞进去，满满一大锅啊！我们去把井投一下，水抽干了吗？搞点放心水给你喝啊！再点不行，对。来，来，我们来投一下。还有多少啊？还有几桶，这个井里面冷不冷？不冷。大功告成。做事我肯定是做我老爸不赢啊！做啥不行，吃饭第1名。你放屁！你放屁！哎，这有个南瓜。这草里面还有南瓜摘啊。没摘干净。老爸今天用把草割一下，你看这块好多了啊！闲不住的老爸。老头很勤快啊。比你勤快啊！比我勤快。时间到了吧？排骨可以吃了。我来看看。真香。排骨50分钟就可以了。这些盖上锅盖继续煮。我也来尝一个看看，刚刚好。味道好像麻痹你，滚那个的，滚那个这个调的。此时此刻觉得应该来啊的。跟米酒更搭是吧？这个你懂的。这2天每天被你搞得晕乎乎的。好多2倍。你别吃饱了，里面还有大把的好东西。时间到，出锅，静置20分钟，更加入味。还要加工吗？这玩意费酒啊，下次不搞了。剩下的青菜给猪吃。生姜、大蒜、红辣椒，盐，葱头，撒上迷人的小葱花。OK， 这个卤的味还是可以啊。再来一块牛肉，牛肉要1个小时，可以是吧？这是下酒的，我咬不烂。它下饭也同样好玩啊。还有1锅卤花生在那里，吃完这1锅还有1锅，吃完这杯还有2杯。我反正听你安排。喝完这杯还有3杯。干啥？吃包的。